第一个就是刚刚讲打鼾的声音特别大声这件事情，就我刚刚说，它可能狭窄或阻塞的部位不止一个地方，好，那呼吸中止的风险就会特别高。那第二个呢，它的鼾声如果是忽大忽小，那这时候可能也比较容易产生睡眠呼吸中止，因为这个大声的时候表示说它可能被塞住的情形比较严重。那如果是持续的不是太大声的这种鼾声的话，有问题的机会相对就低一些。其实包含在这个内湖这个科学园区里面很多高科技业的同仁们，工程师之类的，对，那他们其实因为白天要烧脑，因为要花很多的脑力在工作上，然后晚上又这个每天呼吸中止，每天缺氧，那甚至刚刚讲到这个，因为有些人真的是长期的坐着，没有时间运动，那体重就越来越重，所以打呼的情形有很多人描述是说，他其实在这个工作的岗位里面，大概做了3年，他体重重了10公斤。